我是寿司张嘉怡，今天呢是新宠物当家寿司点点名的第一集，我特地带了我的可爱小兔子咕咕来到现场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今天是 Blue Monday， 是忧郁的礼拜一，所以呢我特地带了我的小天使来疗愈大家。那我先，因为今天呢当然是第一集嘛，所以我稍微跟大家讲一下，我们节目呢会不定时带大家认识可爱的萌宠，以外呢我还会请宠物沟通师、宠物训练师来现场帮大家解除一些疑难杂症哦，所以有什么问题赶快在留言下留言，我们会尽快尽量的帮你们处理哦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到了这个宠物店，哎，以毛小孩出发的一切生活，这个宠物店放放窝，我们今天要来做什么呢？我们今天要来帮小酷鸡美容洗澡。那等一下呢，你们会看到我帮小酷鸡洗澡。那我先来帮我小酷鸡介绍一下。你好，我叫做小酷鸡，我今年7岁多，我是吉娃娃，我是公的，而且呢，我非常的爱吃，平常呢其实还蛮爱撒娇的，但是呢，看他今天心情不太好，今天应该是不会撒娇了，他是非常看心情的一个毛小孩呢。跟大家问个好啊，大家好，我是酷鸡，爱笑的嘛。好了，那我们继续吧。哦，红姐你好。Hello， 你好，欢迎来放放窝。放放窝，我特意带我小酷鸡来放放窝，想要来问问几个我有关小酷鸡的问题。但是呢，现场的网友们有没有想要问什么宠物店的老板娘什么问题呢？赶快留言哦，赶快留言哦，我们等一下会整理出来几个问题。好，我先问我的问题好了。就是啊，我的小酷鸡它指甲都很长，然后呢，我有一次想说帮它剪，因为它有一次从很高的地方跳下来以后呢，它就荡嘎。然后指甲戳进去，我就觉得好心疼，所以我就帮他剪，然后我都还没剪下去，他就啊，我就这样叫，然后我就觉得好心疼哦。是啊，就在想说要到底要怎样的长度会比较适合狗狗呢？比较适合啦，对呀、啊，其实就交给我们专业人士来处理吧。啊、真的吗？好吧，妈妈就不用担心这种问题了。好吧，对，那所以它这个长度是多久要剪一次啊？其实理论上，像你们这种不常出去散步的小孩嘛，对不对？那大概一个礼拜就要剪一次了。一个礼拜就要剪一次了，我以为是一个月再剪一次。他剪一点点，有点，你可以常常去摸他的指甲，或是拿我们的小在家里可以拿磨指甲的那个小锉刀。对对对，小锉刀，小锉刀，你就慢慢轻轻锉，轻轻锉，让他不用担心，不用害怕。其实这样可以改善他对剪指甲的恐惧。对，那又可以维持还不错的那个指甲的长度。了解，这个是一个小诀窍哦。好，那现场的朋友有没有准备什么？哦，已经要准备好问题了，已经准备好三个问题了。好，那我先来抽第一个问题。第一个问题是，目前养狗狗的趋势都是在养什么狗狗呢？之前不是说是柴犬，后来又说是柯基，对不对？现在是流行什么？现在其实大概还是以中小型为主啦，中小型犬为主，比较大家特色都很多。像我们现场就有一只柯基，真的呀，好可爱。它叫什么名字啊？叫 Lucy 小姐。Lucy， 哎，我也是不想理我，它非常内向，对不对？对，它比较害羞，是跟酷鸡一样。哎，它是哪里养啊？哦，它就是皮肤不太好，它有异位性皮肤炎。异位性皮肤炎不是大不是人才会有吗？哦，狗狗也有啊，它们比如说像过敏，对，也会过敏。对对对，叫什么过敏？过敏，比如说像食物是一个过敏来源，然后所以对，然后另外一个可能就环境可能来自于爸爸妈妈有没有抽烟呢？但是还有一种是更好玩，就是家里太干净了，但是他们还太干净，对，他们的抗病力比较低一点，可能他们就对尘螨就会过敏，真的，狗狗也会对尘螨过敏，这就是公子病的一个概念。所以其实从小就要提高他们的一些抗病力。哦，那要怎么样提高？是把家里弄脏一点吗？不是，就让它很自然的。然后或者是常常让他们出去对野外，比如说就是正常的作息一样啊，比如多喝水多运动。多喝水多运动。所以大人就不能抽烟的概念。会啊，那也是注意，因为像现在都会有那个，我们就会跳蚤嘛。对啊，这个都不用太担心，就是你固定的预防针，然后跳蚤的那些滴剂，然后都有注意到的话，原则上还好。对，那大概多久洗澡一次会比较好呢？
像这一只可能就要三天到四天就要洗一次澡。那如果比较健康的狗狗的话，应该要几天洗澡比较刚好？看我觉得是看地区不同，比较干燥的地方，他们大概会在落在两礼拜到一个月洗一次澡，真的哦，甚至可能半年都不洗澡。那可是，在台湾因为是亚热带嘛，比较潮湿，所以我们台湾大部分的习惯是一个礼拜洗一次澡，对，但也可以拉长到两个礼拜，然后对它的比如说它的皮肤的油脂分泌不会过度的做清洁，所以洗剂很重要。所以人家说狗狗有点味道了就要洗，是。其实味道有好多种，就是狗狗的味道。对，如果一个是不干净的味道，就是它脏了的味道。另外一种就是它皮肤生病了，所以我们做爸爸妈妈的，就是要去真的要学了这件事情，去帮他们做一些注意。对，因为你如果觉得他是皮肤病了，你还过度的帮他去做一些不正确的洗澡动作的话，其实对他来讲，他会更严重。所以要用一些天然的洗剂嘛。对。好，第二个问题是，这个就是很多人的问题，狗狗在家里乱大小便，应该要怎么强迫它去正确的地方上厕所呢？那有些人会想说，就是带狗狗去同一个地方去闻闻看，说你就是要这边尿尿，有些人会这样训练，但是有些狗狗还是不太懂。对啊，没有，它很乖，它超乖的。所以我们要怎么训练狗狗在正确的地方上厕所呢？正确啊，其实狗狗他们会有自己想要去上厕所的地方，像人也是一样。对，所以其实爸爸妈妈就要有耐心去教导他们，然后他们也不喜欢家里是脏脏的，所以家里的清洁也是很重要。对，打骂跟责罚其实对他们来讲，他们只会造成他们更害怕而已。对，所以其实就是要用好一点的方法，就是有多一点耐心，重复的指导他们。所以我相信他们是可以做到的。就像摸摸他，你看他好喜欢啊，他喜欢爸爸妈妈对他的摸。对，其实这是最好的一种，都是一个很好的方法，就是一个正向的一种奖励。真的，对。那这样子就可以让狗狗在平时没有地方。其实就是重复一直，对，就像小孩一样，你要常常的去教导他，这个行哦，这个不可以哦，但是你就是要提醒他。可是如果都一直讲不听呢，还是教不会了。有听说让狗狗去闻它的便便啊。其实那样是不对的，因为他只是会觉得那更害怕，或者是说他对这件事情的印象更深刻，所以有可能他会产生他把他的便便藏起来这件事情。真的，他会去标化便便这样子。对，其实你就是尽量的去让他。就是如果是遇到这样的小孩，你就是要花更多的时间跟耐心。那像有时候小男生他们就会有占地盘的趋势，所以其实在一岁之前可能帮他们做一些结扎的动作，让他的荷尔蒙的功能稍微下降一些，就比较也会比较好教。对，如果你说就是在报纸上面，然后让他们大小便之后然后再移到某个地方去，然后他们就会在报纸上面，在那个地方。其实这也是一个好方法。其实我们早期我们可以用的有一些方法是比较，就是说你希望他在尿布上尿尿，你可能就在某一个大区块里面，然后都铺上了报纸或是尿布，尿布，然后让他就是觉得我就是习惯在尿布上尿尿，然后所以你再慢慢的去缩小他的那个尿布的范围，对，让他习惯，就是他就闻到那个尿布，然后他只要在尿布上尿尿，你就可以奖励他，你甚至用声调，你就会说哇你好棒啊，顾金你好帅啊，对，他超喜欢听的，他们就会知道，其实就是大人我们人嘛比较聪明啊，所以我们一定要用一些方法是可以找得到，对，只是说可能你那个尿布啊就会比较浪费一些，对，但是一开始养小孩大家都这样的啦，对。那狗狗要怎么减肥呢？其实不外乎，其实小食很重要，但其实运动，其实你要养一个健康的狗狗很重要，就是运动，你要养成它很良好的作息。最好是常可以带他们出去散步，散步其实对小孩来讲是很重要。那要多久散步一次比较好呢？其实我比较建议，现在比较忙碌嘛，如果可以的话就是早晚各一次，然后晚上那次可能多花一些时间，然后让他看看这个你们的社区，然后跟妈妈的一种互动，妈妈你有很多的心事啊，或是今天发生什么事情，或是你有朋友，然后你都可以带着他去，甚至去 7 什么的，我觉得都还 OK 啊。那一次大概要出去几分钟会比较好？其实不用太久，他们其实小孩大概十几分钟就够了，真的，就非常足够了，对，那还好，非常非常足够，早晚十几分钟，对。现场的观众朋友，你们有没有建议的，就是训练狗狗上厕所的秘诀呢？
们赶快留言哦，我们可以抽宠物书籍，哎，非常棒的宠物书籍，一定要赶快留言哦。我要参加，哎，我也要参加。好，再来这个问题呢，看一下，我们都会用一些零食去教狗狗一些技能，是不是没有零食他们就不会听话？还是有什么样的相处模式，或者怎样跟他沟通，他们才会想要就是没有零食，也会配合我们。因为其实就跟刚才我们所说的，其实小孩都希望爸爸妈妈爱他，对，所以也许零食是一个爱他的表现。是，所以呢，有时候爸爸妈妈太过于强调就是用零食这件事情，就会觉得说，哎，我们家小孩不用零食就没有办法。但其实不是这样子的，其实有时候你就用口头上的，或是像肢体上的抚摸，他们都会知道，他们一定可以感受到你对他的爱。真的吗？对对对。可是我平常就很喜欢摸我们家狗狗，它会不会摸到无感了？觉得摸的不乖啊？不会啦，你看它现在就很专心啊。哦，对，它现在很乖，它真的超乖的。雄赳赳气昂昂。真的，对对。那今天我想要来，就是带库吉来，就是洗澡。那我可以参与一起洗澡吗？可以啊，我可以教妈妈。真的。其实自己帮。自己的小孩洗澡是最幸福的。对呀、啊，而且我们家库奇超爱洗澡的，对对，真的。我待会帮你做 SPA。好吧，那我们就一起去洗澡吧。没问题，来来来，好啦，那我请问美容师来帮我们正确的洗澡教导一下吧。是，好来来来来，好，不要紧张，我们开始了。我们首先呢，就是把自己先安抚一下他。没事没事没事，妈妈教给你。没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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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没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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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了，洗澡中啦，好像很害怕。平常我们都是泡澡，边泡澡边搓，所以像这个、它的十八，它可以帮它做肌肉上的舒缓。哦，对，我们可以要在它重要的一些肌肉的部分，比如说它常用到的用跳的地方，还有前脚的胸肌，对，可以按摩。对啊，对，手会紧张，对啊，紧张，对。好，没事没事啊，自己。没事没事。都是你的狗了，感觉没有你就。我突然觉得好被爱的感觉哦。没事，他只是刚开始不熟紧张啦。好了，其实他很爱洗澡的。你很爱洗澡。对呀。他已经算乖吗？很乖，很乖。哎呀，爸爸很可爱。然后接下来我们可能就是，比如说一般人最常爸爸妈妈最怕的就是挤肛门腺。几个哦，对，肛门腺就是轻轻的把它抬起来，然后我们就在7点钟跟4点钟的方向，然后轻轻的往内挤压一下，哇，哎呀，真的有哎，对不对？那个肛门翼，对，肛门翼，它如果没挤的话，很臭，黑黑的，对，有没有看到？在这里，在这里，黑黑的，对的。对，因为它如果不常挤的话，它有时候会阻塞它那个肛门囊那个地方就会肿起来，肿起来啊，它就不是臭而已啊，还会发炎，还会发炎，这是比较那个的。对，你有在帮它挤？哦，我去宠物店洗的，然后我们都会帮它挤，我不太会挤，挤不太出来。对，有7点钟到3点钟的方向，7点跟4点，就是两个地方，那你轻轻的往内挤压出来，这样子往内。挤压，对对，挤里面的，是哦，好的，就是这样，要记得挤那个肛门液啊，好的，不然会发炎。那像我们在这里的话，好可爱呀，你看像耍萌，挑，看你的皮肤好像有点点异位性皮肤炎，对不对？嗯，会那个，那姨帮今天帮你用一个比较保湿的洗发精洗，好不好？比较天然，对的对的 ，OK， 太棒了，谢谢阿姨。那这种洗剂呢，都是要把它稀释。要稀释啊，尽量不要直接用在上面，他们都会有一定的稀释的比例，大概是1:5左右，1:5左右，对，1:5的稀释。好，哎，不知道人都可能会直接搓上去，直接搓的话，它会造成它残留。啊，哦，对嘛，就是残留它会长那个。对对对，残留其实你都有皮肤病，你皮肤留了太多化学的东西或是洗剂在上面，不管是人或是狗狗都会觉得很不舒服，会生病。对，那我们其实就是轻轻的，然后帮他，好，不要害怕，不要害怕，没事没事，轻轻的，我只是洗澡澡而已啦，哈，握手。洗澡的时候其实也可以帮他做一些按摩的动作，对不对？比如说像眼睛，像我们人眼窝那地方也会有一些穴道，还有像他这个地方，
它也会，比如说它会有一些泪痕哦，对，哎，可以这样轻轻的按摩它。那应该多久清洗一次？每次洗澡洗就好了吗？每次洗澡，或是它如果真的很严重的话，你可以每天都要擦，拿湿纸巾啊帮它擦。哦，对，然后他们这边也会有那个淋巴结嘛，淋巴结啊，对，你是淋巴结的地方，也是轻轻的帮它做一些按摩的动作，但不要太大力，因为我们不是按摩师，对，我们只是帮他做一些舒缓的按摩动作而已。所以他现在狗狗叫应该是很舒服的概念吧？是不是？对，他现在已经开始慢慢放松了。我们其实在洗澡的时候都可以检查他身上皮肤的状况，比如说他指甲有没有过长啊，然后指尖有没有发炎啊，因为有些狗狗他们很喜爸妈不在家的时候喜欢舔自己的脚，哦，对，就很容易发炎，然后舔完之后就会发炎，真的。所以呢，我们就把那些发炎的东西轻轻的清洗掉，然后再做，那要吃药吗？还是什么？没有，它严重当然要吃药啊。对，好像记得要帮它搓它的脚趾缝。妈，你有比较不害怕吗？哎，再我一下它，哈，对呀、啊，他还是在发抖。没事没事，平常都在家里舒服泡澡、啊。害羞的，可能是了，太多人了，大家都在看我。对，好尴尬，好尴尬。好了，没事没事没事，没事啊。OK， 好，好嘞。接下来是要做，像我们也会用一些轻耳液。轻耳其实很重要，对对，那其实就是轻轻的帮他做一个灌洗的动作就好。如果没有洗耳朵的话会怎么样啊？因为其他耳朵是 L 型的啦，L 型，那我们通常用棉花棒或怎么去洗去清它，会把它的耳道做一个受伤的舒缓，也不是不是，它叫，因为狗狗很喜欢人家摸它耳朵，对，它会觉得舒服，对对对。那你就是这样灌了一些轻耳液进去之后，让它把脏的耳垢啊，然后就是借由甩的动作把它甩出来，对，让它自己等下就会甩出来了。那我再帮它清。哦，有了有了，来了，好，甩了，好棒，来。现在要进行抽水的动作啦！哎呀，来，没事啊，我们要抽水啦，没事没事。没事，你看他好撒娇哦，真是疗愈，因为疗愈你的星期一呢。好了，没事没事没事，要洗好了。刚刚有网友问啊，就是说如果洗澡的时候，就是宠物就是因为会洗到脸嘛，那它进到水，就是它们眼睛进到水就很紧张，这要怎么办？可是又不能不洗脸，你可以用毛巾啊，你说用毛巾，毛巾把它对。真的超紧张的，你可以用毛巾，就是沾清水，然后旁边弄个小水盆，冲水水啊，洗干净啊。然后，所以他这样子，刚这样的搓揉方式，其实就可以把那个跳蚤什么都搓掉了吗？是可以啊，好可以的。不过你们剃太光了。哦，对、啊，它会刺激。就是你可以留老了长不太出来。对，所以就是有时候他们会到毛囊休止。就像我手都会这样拖着嘛，然后把他的鼻子，他其实他们怕鼻子进水，鼻子进水，对，他们是怕，你看狗狗他们其实也会去游泳啊，哦对啊，对，他们其实是不怕那些的，对，有，他现在也比较不害怕了，哦对啊，棒棒，所以其实刚刚的搓揉方式就可以把狗狗洗干净了，非常用心的四处哦，记得指缝一定要搓一搓，还有耳朵要用个清洗液搓一搓。怎么觉得好像不太会洗？平常都是我跟我妈一起洗啊，我就负责帮她冲水这样子。被发现了怎么办？好了，因为他们脚掌是他们流汗的地方，也是走路的地方，所以比较容易臭的。对，还有那个肛门那地方。哦，对，肛门。通常臭味来源有可能就是泪液这地方、耳朵，或是皮肤不健康。对，就会有一些分泌物。产生臭味，对，好的，所以我们指缝跟肛门线，好。那我到最后的时候呢，还会再用轻耳，因为刚才可能会进掉了。其实进水不用太紧张，其实你就是让它把它，当然尽量不要进太多水，对。那你就是最后再用轻耳液再帮它做一个，把里面的水啊，通通就是排出来，对，冲出来，对。自己好棒啊！洗干净了，好棒好棒！好，去拿毛巾。好，妈妈，你冲一下，先在里面冲。来，看，站这么高干嘛？
不用站起来啦，其实你这样太辛苦了啦。看，好脱水，搓搓搓。阿姨拿浴巾来接你。好，来。来喽。记得来包起来喽，包包包。嗯，包起来喽。好，来。OK。哦，舒服的叫声。小朋友的叫声。好，来，这样擦擦。其实我们家毛也很短，就很容易就擦的有点干了。对啊，很快就干了。对呀、啊。那等一下我们会去用吹风机吹吗？还是 用吹风机？对，吹风机。吹风机，来，宝宝。好，可以了。好，走吧。那刚开始的时候啊，比如说在家里，你怕他感冒或什么，其实可以是用大浴巾先把它抱起来。哦，然后我们对，放一只吹风机啊，这边就会有一个吹负离子。对，有一些宠物店会把狗狗抱进烤箱里面烤一烤，对不对？我不建议，不建议，不太好。对，所以这种吹风机就可以把狗狗吹干。你看这个温度，对，好像不太热哎。对，所以狗狗其实温暖。狗狗只是它的会不会造成直接的伤害？哦，那这会不会要花比较久的时间去？啊，对，对，所以这就是差别。哦，真的，就是非常有耐心的老板娘。那大概要吹几分钟？像我们那种短毛狗的话，要吹几分钟？其实一般在家里，大概如果你擦得够干，大概十分钟其实就很干了。十分钟其实就很干了。对，那要怎么分辨？就是它毛里面还没有水，因为有时候就是毛太多，摸起来就还好。其实就是逆着毛摸，逆着毛摸，逆着毛摸，你就会发现它，比如说每个地方有不同的温差，然后凉凉冷冷的，就是还没有吹干。凉凉冷冷的，就是还没有吹干。对，逆着毛摸，如果凉凉冷冷的话呢，就是还没有吹干，就要继续吹哦，不然会得皮肤病，对不对？对，潮湿的话会不太好，潮湿的话会容易得皮肤病。因为台湾是亚热带嘛，它就会很容易霉菌啊、细菌。对啊，对，就会滋生的多。是没事啊，我们已经洗好澡了。好，如果观众朋友们你们有想要跟我们分享的毛小孩呢，或是任何宠物都可以哦，可以私讯我们的粉丝团。那我们节目呢在每周一的晚上会在 Talk TV， 记得要准时收看我们新宠物当家寿司点点名哦。我们下周一见啦，拜拜。